我跟你信啊 ，OK？ 明天我给你中这个 ，OK？ 请你吃饭酒 ，OK？ 对啊，贵宾啊，安啦，安 ，OK？ 讲你，哎，我请你吃多咩多一个啊 ？I don't like, it likes me. What is it? 安，你。哎，假如你的脸没有这样，明天你靠近我，我们是输路。你不要跑啊！你不要跟我跑了，你就讲多多。我有带人家来，就好像卖鱼仔的，我带了30-50个人来，我有带到人来，我输路。路安尼看了你就起车了，我们都已经起车。到时你的发这么厚，看那个打羽毛球的能保你多久？哎，看那个打羽毛球、打假球的那个能保你多久？哎，就这么简单。哎，哇，这是加辣的哦。看来，这样。你的脸王雷没有这样，我也输你 ，OK？ 你不要跑啦，你跑你咪叫一人来，我袂嘛，我看到你一人，我无嘛对啊，你我吓你惊嘛，但是我爸爸儿子我们讲，看一起进去的时候，看我们的马来西亚法律，我现在跟你讲法律啊。